非常开心的，我们今天就会在这里，我们到这个教训的时刻。今天的教训的就是第四课的教训话题就是为什么亚胡说的名字被改了，然后就成为耶稣就是在那个圣经所写的他的名字就是耶稣。而不是亚胡说。那我们今天就是要解释这个话题，因为我们都已经看到了，在那个上个教导之前，都是我们已经教育过，我们都看到那个耶和华耶稣都是在教育做的教导，为什么？就是亚法的名字就变了为耶和华，亚胡说的名字为什么变了耶稣？那我们今天的就是一起研究这个话题，为什么会这样的？那首先我们就是按照那个圣经的，就是我给你要解释因为就是父耶法愤怒的时候就是以色列的人大愤怒的时候，他们就不听从的上帝的命令的，然后就是父亲的亚法对他们愤怒然后就是他们要得到咒诅的时候，被咒诅的时候在以色列的地方就是没有求告这个拯救。就这个拯救在他们的当中的不可以提高因为父耶法的名字就是拯救，亚乌说的名字也是拯救。那上帝要宣布过后就是说在这边就是没有这个拯救，那就是亚乌说的名字被灭绝了，连那个使徒们也被灭绝了。那就是那个拯救就不会在他们当中传出去连那个橄榄树两棵橄榄树都被杀掉了。就是我们说话的时候就是以色列的就要杀上帝那这个我们已经通过这个教导来解释因为父亲的名字不会在他们当中的要传出去因为带着拯救，那这个是东门的，就是为了这个名字都被杀掉了，那就是那个其他的国家趁这个机会就把这个名字改了，应该就是那个名字就是要无说要除掉这个罪，他们就是要把那个耶稣的名字要写在那个圣经上面，就是要教人要犯罪，要教那个耶稣要教他们要和魔鬼同在。那我们就是要通过这个表来解释一下就是你们技术员当我说要打开的时候，你们才能打开。我先准备一下。这个是在哪里？我们直接要打开这个上帝的道，就是在那个先知的书，在以赛亚书第6章第11节，这个就是从亚法那里的咒诅这就是父亚法的话，他有愤怒的时候就想给那个把他的诅咒要领导以色列的，在耶利米书。耶利米书第25章第3节到11，应该是到11节11节。耶利米书第25章第3章应该到第11节。耶利米书第25章第3节到11节。你要认真听，就是父从这边就开始愤怒从犹大王亚门的儿子约瑟亚13年的直到今日，这23年的之内，
常有亚法的话领导我，我也对你们常说。就是从早起来传说，只是你们没有听从。就是他们就是不听从的上帝的道，就是他们以色列人的，然后就是以利米族非常愤怒亚法也从早上起来，差遣他的仆人众先知到你们这里来。只是你们没有听从，也没有自而定的，就是这位上帝一直差遣他的先知，却他们不听的，只是你们没有听从的，说你们个人当回头，离开恶道和所做的恶，便可居住亚法古时所赐给你们和你们的列祖之地。直到永远，你不可随从别的神侍奉敬拜，以你们所做的惹我愤怒那系列的所做的所谓就是叫上帝愤怒这样的我就不加害于你们。就是这位父亲亚法已经向他们已经警告，在第7节。然而你们没有听从我，今一所做的惹我愤怒，伤害自己这是亚法说的，就是他有说话的说，却你不听从的，然后他就来伤害你。假如说西家对你们说过了，你们不需要总说这个是条件，却你们也是总说。所以你们没有你们没有听从我，这是亚法说的。所以王军的这亚法如此说，因为你们没有听从我的话，我必找北方的种族的和我仆人巴比伦往尼布甲尼撒来攻击这地和这地的居民。并收为一切的国民，我要将他们的精心灭绝，一直他们令人的惊害撤销，并且永久还亮。这个是亚法说第10节我又要使欢喜快乐的声音，新郎的和新妇的声音，推磨的声音。因为这个世界就是为他们总说的。假如说你是其他的国家英国的总说这个是条件，你就不会别下地我又要使欢喜和快乐的声音的，新郎的和新妇的声音，推磨的声音，何等的亮光从他们中间直系。第11节，这全地必然荒凉，令人惊骇。这些国民要服侍巴比伦的王几十年了，就说父也发愤怒的时候，就把他们要还惊骇了。那这个是在哪里？就是在以赛亚书第6章第9到11节。以赛亚书第6章第9到11节，那就是要上帝就接着说，就是那些就是那些灾难都是领导以色列的。他说，这就是以赛亚先知所说的，这个就是在以前的警告。他说：“你去告说这百姓说你们有听是要听见的，这个就是表示愤怒你们有听的是要听见，却不明白；看是要看见的，却不晓得。就是你那的眼睛能看见，却不晓得。要使这百姓的心门只有耳朵发沉，眼睛昏迷，恐怕眼睛看见了，耳朵听见了，心里明白，我转过来便得医治。就是上帝就是叫他们要不再明白，这个是上帝对你要愤怒的时候那这个就非常恐怖就是你在这个罪孽之下的，就是你的耳朵都发沉的，眼睛都昏迷，眼睛都看不见了，
光把眼睛看见的，耳朵听见的，心里明白。那这个上帝的道，就是说他们不会再回转过来，不会再变得医治啊，所以就是他们的眼睛就不能再看见了，他们就不能回转过来，就是叫他们不再能看见的，不能再听见的，就是他们就不能心里不能他们就不会回转过来，因为他们不会转过来的，这个都是个咒诅。因为他们不会转过来，因为按照那个上帝的道，只要提高上帝的名字，我们只要求告上帝的名字，就必然得救。这个是在这个经文是在哪？对了，稍等下，我再查考一下，再查考。就是这个经文是在哪？就是说放求告，我们要查考一下这个经文。我们要听一下，我先听一下，我们要查看一下，所以你们要稍等一下，直到我们能把它找出来。这个就是为了我们不能把所有的经文呢记下来。应该是在约珥书第9章，约珥书第3章到第5节。约珥书第3章第5节，我们也慢慢的来解释，我们记什么呀？这个就是我们就能知道。就是在这约珥书第3章第5节，那时候凡求告耶和华的名，就必在心上的，就必得救啊！只要你要求告这个上帝父亲的耶和华，你就必得救，就可以逃避那些灾难。却在在这里就是那个以色列的孩子们就不会再得到这个悔改，不能再得到上帝的赏赐这个就是表示他们就不能再提高，不能再提高这个父耶和华的名字，因为父耶和华的名字就是他们要求告这个名字，他们就能得救因为你不能求告他的名字的时候那灾难就到了，那就是那个时候到就是以色列的就不能再求告的父耶和华的名字，因为要放求告父耶和华的名字才能得救那这个名字就是越来越要被消化了。那我们就是要查考一下在耶利米书第4章22节我们在这个经文的，就是你在家里的时候在耶利米书的第4章22节，这个是一种的灾难，你要听下上帝的道。
亚法说的百姓遗忘的不认识我，他们是愚昧的无知的儿女，有智慧行恶，没有知识行善，就是这些百姓的已经愚妄的，已经愚蠢的不认识我，就是以色列的以色列的儿女都是不认识上帝就是那个上帝所说的话应验了在他们的在他们就是叫他们不会再转过来，不会再音乐副业法就是个成就因为你不求告副业法的名字，那这个就是表示那个成就就是被消化了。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要查看一下上帝的道，就是根据那个上帝的道，在以赛亚书第64章第5到第6节，就是没有人的在求告父耶和华的名字，在以赛亚书第64章第5到第6节。我们都像不洁净的人，就是以色列的就是要不洁净的人，所有的义都像污秽的衣服就是没有这个义，没有公义，就是最大的恶。那么我们都像叶子渐渐的枯干，我们的最重你原来就是如果你早上起来要抓住他的时候，他就是父耶和华就向以色列的离开他们，在第6节就是并且无人求告你的名，就是在求告父耶和华的名字，在以色列的口中被消化了。这是为什么？因为原来你掩面不顾我们的，是我们因罪孽消化的，因为他们以色列的不会再求告他的名字，那他们就被消化了。因为以色列的不听话的时候那就是父耶和华就把这个拯救的计划又被断了。你也是如果你有自高自大，那就是这位上帝也要把你消化了。那为了这个，就是他们就要把那个做掉的罪孽的名字从那个圣经上面去掉了。因为这位我说就不定罪人的祷告，就是那个假上帝耶稣，你们要呼叫的耶稣叫你要犯罪，就是随随自杀。都是教你犯罪，你要想一想，为什么这个名字被去掉了？就是没有，并且无人求告你的名字，无人奋力抓住你。原来你眼目不顾我们的，是我们因罪孽消化，就是这个民族被灭绝了。那接下来又发生什么情况了？在阿摩司书第6章第9到第11节，这个对以色列的要灾难灾祸，在阿摩司书第6章第9到第11节，我们一起念这个就是那个灾祸要临到以色列的。那时如在一方真有剩下10个人，假如说这个房屋有10个人，也都必死。死人的百数就是少的尸首的，要将这尸首搬到房外，问房屋里见的人说：“你那里还有人没有他必说没有。又说不要作声，因为我们不可提耶和华的名字，就是不可提耶和华的名字，因为一提耶和华的名字，那就是人就会憋死了。就是这个名，就是为了按照那个约珥书第3章，就是要求告他的名就必然得救却现在就是要求告他的名字就
憋死了。所以这个名字就不会再求告，这个证据就不会在以色列的当中出现的。因为凡求告这个名字都被死掉了，父耶和华的名字就不会再求告。那为了这个，就是这个阿多乃就开始出现了。那就是那些宗教领袖的，就是说主在马的家就是主，在外国就是他们说是主，或者在英语就是 Lord。因为这一切都是来给我们证明的，在这个名字在以色列的当中被灭绝了。就是这个不可以再提这个名字，然后他们就要成为阿多乃。那些就是就是做一塌糊涂然后就是要开始耶和华，这个都是说没有一个真正的教导。为了这个，就是西家被父耶和华和耶和华差遣来的，为了告诉我们这个是正道我要强调一下，只要犯跟随西家都是不会再犯罪，因为不会再犯求告父耶和华的时候，他们就变了阿多乃。那这个儿子是怎么？是因为这个儿子是证据就是说在给他们的以色列的带着拯救都被杀掉了。我们来阅读下上帝的道，就是就是因他的名字就得蒙赦罪，在使徒行传第10章第43到第44节，众先知为他做见证，说凡信他的人必因他的名得蒙赦罪。就是说这个上帝的儿子的名字也带赦罪带这证据只要带这个证据都被灭绝了，父耶和华就不可以再求告，他们就把他称为阿多乃。那上帝的儿子就是耶和华也把灭绝了，不可以再求告。就在这个天下，除了耶和华的名字外，就不可以靠着拯救只要带着这个证据都被他们灭绝了。那为了这个耶和华的真正的名字在圣经上面被灭绝了，这个就是那个答案。因为这个名字带证据就被灭绝了，使徒们都被杀掉了。因为我们都我记住就是约翰的，他带这个证据然后他在那个巴木海岛上被监狱了。记述录第1章第9节，我约翰的就是你们的兄弟和你们的在耶和华的患难国度人耐力一同有份，为神的道并为给耶和华做见证，曾在那名叫巴木海岛上。我们都看到就是为了耶和华做见证，他就是被监狱在这个海岛上。我们都看到是无论是谁在以色列的有传这个拯救都被杀掉了。我们也看到就是那个使徒们，他们就开始要转告这个名字的时候都被杀掉了。在使徒行传的第4章应该是18节到19节，第19节。于是叫他们禁止他们中不可发耶和华的名字讲论教训人的。这个使徒就被禁止不可要发这个名字要讲论的。我们要看一下使徒行传的第5章第40节。
使徒行传的第5章第40节，请你要听一下。公会人听从了他，便叫使徒来，把他们打了，又吩咐他们不可放耶稣的名字讲道，就把他们释放了。这个是最后的警告，就是这个也把他们打了。就是在那个以色列的当中的就是没有这个拯救，然后这个名字都被杀掉了。这个副业法的名字不可以求告，耶稣说的名字不可以求告。使徒们被杀了，然后那个罗马人、希腊人趁着这个机会就把这个名字改了耶稣就是在外国，然后这个就是变成了耶稣这些后面就是自杀，都是在这个耶稣或者是主死。然后这个耶稣说的名字被去掉了，因为是他们都被他们杀了，耶稣说都被他们杀掉了。然后那个罗马人、希腊人把这个名字改了，所以那个绝经书都是用希腊的语言来做着，那就是他们把这个耶稣或者耶稣。那从这边开始，耶稣说的名字都被去掉了，然后他们把这个名字改成了耶稣或者是耶稣。那你们就要必须要放住呀！真正的上帝的儿子，他就怎么说呢？他说不要再犯罪，这个就是真正的亚胡说。那你要相比下耶稣所做的，因为耶稣或者就是自杀，他们都说必须要犯罪呀，因为他说你是个人类，必须要犯罪。所真正的上帝他叫亚胡说，我都已经宣布这个他的名字。他所做的就是要跟随他，就不再犯罪。这个就是在那个圣经所说的。但是为了这个问题，就是他的名字被灭绝了，然后那个罗马人、希腊人就趁这个机会把这个名字改了耶稣，所以这个耶稣都一直没有除掉人的罪。跟随他的人都是在罪孽之下。我们来阅读一下上帝的道，就是要说约翰福音第5章第14节，这个就是那个上帝的真正的上帝的儿子，他的名字叫耶稣说，在这个圣的王国就是西底亚的教堂有这事了。后来耶稣说在店里遇见他，对他说你已经痊愈了，不要再犯罪，恐怕你遭遇了更加厉害。我们再强调，你已经痊愈了，不要再犯罪，恐怕你遭遇了更加厉害。真正的上帝的儿子，他就说跟随他就不再犯罪了。在这个全世界就在西底亚的教堂又发现了这件事，不管在那个教堂都是犯罪，就是大家没人看见的时候，他就是要犯罪。如果你们不知道这个，就叫做犯人。就在耶稣说的教堂，在西底亚的教堂才有这个部分，可以给全世界做见证了。有人害我们的，这个是有的，但是我们从来不害别人的。这个是第一件事就是上帝的儿子说不要再犯罪，劝你们跟随耶稣自杀都在犯罪呀。这个就表示你们所拜这个耶稣这个耶稣这个自杀都是假的，这个你们不会反对，因为说的都是实在呀。第二件事在约翰福音第8章第11节，这都是上帝的儿子所说的，就是他要
就是他要看见一个妇人的，因为耶和华说你们不在没有罪，就是先拿石头打他，因为那个文士和法利赛人带这个心意的是比那的妇人来，因为他说按照那个法律就是应该打，就是要拿石头要打他。耶和华说没有啊，我也不定你的罪，去吧。从此不要再犯罪了。这个话是写得清楚，我清楚把它放大一点。从此你不要再犯罪，那你为什么你到现在都还是犯罪啊？这都是那个你所遵守的是条件的结果，还有你所拜假上帝的结果。那你嘴里都一直说必须要犯罪，却犯罪都是从魔鬼来的，这个是给你个警告，就是要犯罪都是属魔鬼。约翰一书第3章第8节，你要听一下，犯罪的是属魔鬼，因为魔鬼从起初就是犯罪。你要想一想，你就是一直有犯罪，你是从哪里来的？就这个耶稣都是你所跟随的，都是你所有拜的那个假上帝，都是没有要除掉你的罪。那真正的上帝就是你们有这种的说法是明白，他说不要再犯罪这个约翰福音第8章第11节，我们把它有写好。从此不要再犯罪了，从此不要再犯罪了。这是上帝的话对那个妇人来说，他说不要再犯罪呀。所以那个假上帝他说你要犯罪呀，因为你是个人类，所以你必须要犯罪。这个就是要表示他是个假上帝跟魔鬼合作，因为犯罪的都是属魔鬼，因为人家所传给你那个上帝都叫你不再犯罪。在马达加有2000多的人都已经在这个不再犯罪。我们听这个消息真的让我们快乐。你也可以经悟就是你不再犯罪，然后你就不会下地狱了。因为就是那个不犯罪的才能上升天上天。我们来阅读使徒的话，约翰一书第3章第5到6节。约翰一书第3章第5到6节，你们知道主曾行宪的是要除掉人的罪，在他并没有罪，只要跟随耶和华，就是没有不再犯罪。也还有说过洗礼，我们这个洗礼在接下来的在下一课的教训还是要解释一下关于这个洗礼他有除掉人的罪，在他里面没有罪你要说是有犯罪你就不会跟随他。在第6节，犯罪在他里面就不犯罪。只要你要跟随真正的上帝，你就不再犯罪。他的名字是耶和华，我现在要传给你的，这个是100%。恐怕你就不可以要去听上天的，所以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全一样的。我们来念一下这个上帝的道，就是马太福音的第5章第48节，那里的家主他说你要完全才能进去你不可以再行恶。马太福音第5章48节，所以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全一样的，就是你那里的
假如说你必须要完全的才能来到我这里啊，因为这个家就是属于他的，他是个圣洁，所以你不会你就是个放任的，就不会要，因为你就是个种子，那就上帝的说必须要完全的不再犯罪，才能上去听上天的，这个就是那个完全的不再犯罪。约翰一书第3章第5到第6节，你们知道主要呈现的是要除掉人的罪，在他并没有罪啊。就是我们刚才那个上帝的道，就是你们要完全的，这个是一致的。放住在他里面就不再犯罪，犯罪的是未曾看见他，也未经认识他，这是上帝所说的。那你所跟随你的都是个假的，都是魔鬼的。那你要想一想，因为这是上帝真正的上帝的道。那就是我们要查考一下那个上帝关于这个真的不再犯罪嘛。因为约翰一书第3章第9节，犯从神圣的就不再犯罪。只要你要上帝要胜你的，你就不再犯罪。所以你所拜的这个上帝罪耶稣基督都是叫你犯罪，都是假的。因为上帝说要犯从神圣的就不再犯罪，因神的道在他种在他心里，这个他就不能犯罪。这个就是那个圣灵，所以他就不再犯罪。因为你要犯罪，你就是没有圣灵，因为你所拜的这是假的，你还是坚持要跟随他。因为上帝就说不定犯罪的祷告，他要把你下地啊。你千万的别死了，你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那你就是直接下地啊。雅虎说的大十几家在全印的。我在结束的时候就是要读下这个约翰一书第5章第17节，我们放雅虎说的名字来念下。约翰一书第5章应该是第17还是第18节？不好意思，18节。犯不义的事都是罪。我们知道犯从神圣的就不必犯罪啊。那这个就是在雅无刷里面受过洗礼啊。因为从神圣的就必保守自己，那恶者就无法害他，那就是那个魔鬼就无法害他，因为他知道最后的一口气他都接近了。这个只有在雅无刷才有这件事。为了这个西家就呼叫你要会转过来到雅无刷。我的话就是到这里，我叫你要受洗礼。在约翰不是使徒行传第22章第16节，我们一起念，我们放有神的名字一起念的。这个就是你要教你通过这个正道要呼叫你。现在你为什么当然的起来就告雅无刷的名字？那你要做什么？你要受洗去你的罪。你这个就是你必须要受这个洗。那些马的家人就是对来说，那我们是怎么办呢？因为这边都已经没有给我们这个洗礼，你们去外国那里洗礼吧。因为如果你们想拯救自己的话，就是你们要去外国那里，因为那个这个给你洗礼的手续你不管，那你只要去那个外国那里洗礼。所以上的道就是说，你要起来求告他的名字，受洗洗去你的罪。你要被下令的必须要受洗礼，按照那个新
受洗必然得救啊。那个是洗礼就是洗家所做的，在呀无刷里面，因为在呀无刷里面只有洗家负责这个给你这个洗礼，因为只有他有这个圣洁的。这就是一条法律，那么通过这个受洗礼才能得到上灵的，这个是一条法律。这个我还有对牛教育，因为本来那个上灵都是在我里面的，然后转给你就是我现在要转给这个不再犯罪，因为有些家要教育给你。话就是到这里，我们一起定那些问题吧。也无说犯跟随，也无说就不再犯罪。都是这个巴别的他，就是那个在那里有辩论他们的口音的，因为他们都有自己的语言要调高这个名字，那回答就是这个是错误做的，因为这个巴别他就是在从前那里。我想问你一下这个问题，我们这个时候，我们这个现代不是巴别的他的时代嘛？但是为什么巴拉克奥巴马就是美国的总统，我们都可以发这个音，巴拉克奥巴马，我们都知道，我们都给弗兰法国总统弗朗索瓦欧朗德，那个便雅明内塔纳亚胡，我们都在新闻上面，我们都会发这个音。叫拜登，我们会发这个音。但是为什么我们要求告要无说的时候，你就是说我们不会发这个要无说这个名字？那这个是真理就不可以改，因为法律就叫说，我给你颁布这条法律就是没有因为这个名就是一个名字，不可以加也不可以减的。在《使徒行传》的第4章第12节。除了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的人间没有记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因为只有耶和华的名字才能除掉罪呀。那你说就是那里有辩论的他们的口音的口音是他们的语言比较不同，都是没有要除掉你的罪，因为犯罪都要下地到时候你就是一个愚蠢，那就是你这个借口就是我教你要下地第二个问题就是关于这个以赛亚书第50章27，因为这边写的是有刷不是要无刷，如果你要求过这个有刷，你就不会除掉你的罪。法律记者说就是要通过那个假如说我们来在默示的话，我们才能知道要无刷。我们来念下这个约翰福音第5章，在约翰福音第5章。我们必须念下这个，为了约翰福音第5章第46节，约翰福音第5章第5章都是要靠着摩西的话，我们才能知道这个名字，因为这个以赛亚都已经调整了。只要摩西已经说过了，那我们要去以赛亚那里干嘛？不要想我在父面前要给你们，要控告你们，有一位告你们，就是你们所信的摩西。不是这个，是约翰福音第5章46节。你们如果信摩西，也必信我，因为他手上有着我写的话。只要摩西要写他的话，就是在
他那里我们就可以查考他的名字，不是以赛亚，因为以赛亚这个孙子摩西先知就是在公元1500公元的，以赛亚就是在公元900年的。那就是他说我们在通过摩西的话，在在摩西的书上有指着摩西的话，我们能看到就是在那个民数记就是上的这位拯救者民族从这边出来就是有说就是拯救在有大人的语言的原中的有说就是拯救我。他原来的名就是何西亚。我们来念下这个上帝的道，就是通过这个希伯来的圣经。我不好意思，因为我们必须要阅读这个圣经，这个拯救就是我们通过这个希伯来书，一位就是亚胡刷，就是亚胡刷的一位就是上帝呀拯救。我们来念下民数记第13章第16节，我们必须通过这个民数记第13章第16节在希伯来的圣经的，我们就念下这个希伯来记。这个希伯来记就是在我们左边的这个就是那个读音艾勒什莫阿纳什阿舍沙拉乌沙拉阿莱兹法伊克拉穆舍勒谁有啥伊nun有说就是就是在那在因为它不代表亚法的名字，就是耶和华他的名字就是叫耶和华。那我们就是我们的通过音律的来念下这就是摩西所打发古坦的那地质人的名字，摩西就成了嫩的儿子何西亚为耶和华。这边就是有说就是耶和华，然后他们就是叫何西亚。那就是那个何西亚的以前的名字就是摩西要成为他的是那这个何西亚的名就是耶和华。那这个耶和华就是在希伯来的希伯来语就是这一位就是拯救这个在希伯来就是耶和华。然后摩西也就是要成为耶和华，那就是我们的家人就是叫他耶和华，在英语应该是耶和西亚。那这个就是叫做他们把这个一改成了一，就是就说那这个成就就是摩西爷爷已经宣布了，这个就是摩西指着我写的话。那这个有说就是个拯救。我们要说一下胡说的道，因为他说他有代表父的名字，在约翰福音第17章第11节。刚才那个希伯来就是这个希伯来的古老就是那些马说来的摩西的五经马说来的来写的，就是在古老的希伯来应该是在公元的600年的就是他们在那当时就要知道这个真相。这个还是个教训的，要教育给你们。但是我为了这个问题，我先答回答。从今以后我不在世上，他们却在世上。我往你那里去。
神父啊，求你因你所赐给我的名保守他们，叫他们和而为一，像我们一样。那我们就是要查考一下那个父亲的名字。这个摩西的五经，就是在那个古老的希伯来语，我们来念下出埃及记第15章第2到第3节。我们通过这个，我们就可以查考父耶和华的名字。这个就是用希伯来语。我们看这个字就是这边有那个3个符，有这个符号就是这个他们读的时候就是呀。他们念的按照那个希伯来的字母，看到这个形式就是呀。如果我再说一遍，这个有的和黑读念的时候就是呀。那我们要再说一遍这个。要念的时候就是阿西菲西姆拉呀，法里一说，这里翻飞舞发龙门路。这个因为就是要通过这个音语，就是这个犹大语呀是我的力量，我的诗歌也成了我的成就。这是我的神，我要赞美他，是我父亲的神，我要尊重他。这个就是呀是我的力量，我的诗歌。那我们说这个哈利路亚，就是要荣耀给呀。那父耶和华的名，就是我们要看到这个呀，我们要念下第3节是希伯来摩西的五经反什么？我们都已经看到那个形式，这个就是那个亚法这个形式但是他们就是要写改了，但是这个是也是不对，就是那个天主教都已经改了，所以这个不对在这里那个亚的形式就是有的很，但是我还是在其他的教训我还是给你们的要解释，但是为了那个问题我还是先回答就是这个念的时候，这个形式要念的时候就是呀，就在这里是什么呀？念的时候就是呀，那这个念的时候就是呀，因为这个念的时候，那这个念的时候也呀，那就是呀吧，打在这边就是没有念那个呀，就是打呀。因为这个有些都是要把这个改了，就把那个名字，假如你把这个名字改了，有法或者有法都是没有除掉罪根据那个希伯来的语就是亚法，在出埃及记第15章，他们在这边就是要写那个亚非亚法是真实，他的名是亚法。就是说这个有的非大就是意味就是亚法，这个是希伯来语。全那些就是在那个现代的人都是把它改了，这个原文的是改了之后就说没有这个定位那这个就是那个对你们那个订阅，就是哪里有名字能除掉这个罪，那就是西家所传给你们。那父的名字就是亚法，因为这个亚就是不可以改，因为这个有的和念的时候就是亚，那这个就说明的这边就是亚法，那这个就是亚法。这个就是亚法有的和。这个亚法我们都看见了
我们都看见了。这个念的念法读法就在那个左边往下一点，这个是哑法，写的时候就是哑法，开头就是哑，第二个是法，那就是叫以为就是哑法。那就是这个我们看到哑，在接着时候就是发，那一起念的时候就是哑发，那上帝父亲的名就是哑发，哑发。我们刚才念的那个经文的就是上帝的儿子代表父的名就是神父啊。你所赐给我的名字金宝说他们，这个就是代表父亲的名字呀，这是真正的上帝的儿子的名字。我们把这个呀要拿去在刚才那个有说在民数记，我们把这个要移到把这个名字移到这边，就是说我们要补这个名字。就是这个就是那个何西亚，我们把那个上帝的儿子名字，这个是犹大人的语，我们把那个父亲的名字要补在里面，就是说就以为要胡说，那这个大家都是说，但是代表父亲的名字这个就是要加上那个有说，就是要胡说。你看电视的时候，我在写在上面，我把这些都有去掉了。这个话题我们呢是我在教育给你们，但是为了这个你们提这个问题，我就先回答呀。父的名字就是呀，有说，是何西亚的名字，这个是在你们的圣经就是要变成了何西亚，因为有呀就是拯救，那这个就以为呀有胡说。这个是上帝的儿子，我一直求告，凡求告这个名字都除掉罪孽，我都强调一下，这个名字来自天上天了的，然后从那边坠落下来了。那拯救这名字就是要胡说，这个就是我给你这个答案，就是以赛亚书第52章第7节，就是耶和说，这个耶和说这个名字就是不会除掉这个不会除掉你们的罪。你又说重要的不是名字，而是信仰。只要你有心，他必定在十字架上。因为都是在钉十字架上的时候，是或许有3位啊。那你应该有信仰那个左边或者右边，因为他们都有自己的名字。为了这个，就是你那个建议是错的，因为必定在十字架上都已经许多那个罗马的习惯风俗习惯的都把那个犯罪要钉在十字架上，所以他已经说过了，就能除掉罪，他是真的。他说不再犯罪那这边就说没有说是重要的不是名字，而是信仰的。那你们所信仰的是谁？因为你们所信仰的都是没有除掉你们的罪，真是凡信仰无说都有除掉罪你说名字不重要的。那他怎么说是你们有心你们有心要无说，你们的都你们都才能得救得救这个是我们要看一下，就是说我们要当心要无说，就是你的家都必得救了。
使徒行传的第20里。他为什么说这句话呢？如果你说这个们就不重要的，这都是那些简直是胡说八道。因为上帝的道主说，我们要当心的呀！我说你和一家人都必得救。在使徒行传第16章第三节，有领他们出来说：“阿瑞先生，我要当这样行才能得罪。”他们说：“当信就是无名字，就是按照你们的想法。”这边有名字，他们说当信主呀，我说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啊！你就是刚才那个第那个问题都是魔鬼的想法，就是你有信的就足够了。这个都是抗拒呀我说的话，因为这边都说你要当信呀胡说，因为就是我们必须要求告呀我说的名字才可以，所以这个就表示这个名词非常非常重要的。使徒行传的第22章第16节，我们放我说的名字来念的。现在你为什么当念的起来求告他的名字？那这个就是你必须要求告他的名字，你都别这样吧，因为这个都是个假教导。约翰福音第19章第19节，就是比拉多要用板子写一个名号就是说那个具体那个句子就是要改了，缺那个名词不改。假如说在法语就是犹大人的王，在英语就是犹大人的王。我如果问希伯来语的话，我不会说希伯来语我如果查考的话，我可以把它翻译但是我没有说的流利的希伯来语如果查考的话，我就可以能查考。但是重要的不是那个希腊语或者是希伯来语，对我们的加的就是这个是亚乌说的王在法语亚乌说的王。在英语就是 King of Jove， 因为这个就是英语的，就是那个装词，在那个装词就不可以改。我们来读一下这个我们来看一下这种的约翰福音第19章第19节，这个就是要教你们要建议你们在家的时候别有这样的想法，因为这样的都是也教你们下地比拉多又用白字写一个名号，按在十字架上写的是犹大人的王，拿撒勒的人要胡说。约翰福音第19章第20节，有许多的犹大人念这个名号，因为我说被钉十字架的地方与城相近的，并且是用希伯来、罗马、希腊3个样文字写的。那这个就是用那个希伯来、罗马的希腊，不是那个名字来一味的来翻译的。假如说我们都看到马达加斯加的总统都去了法国，就是说安迪拉那总统的要去了法国。如果用法语就是法国的马达加斯加的总统的去过了法国。如果用各种的语言都有自己的意，但是那个名字都是永远不会改掉了，因为这个就是一个专名，所以这个不会改。这个是个专名的，不会改。
那你与这个就是有个是在不同的语言，就是谁说的，在希腊的或者罗马，就是要耶稣。别胡说八道啊！你是简直是胡说八道！你有听那个毕拉多的胡说八道，谁说的？就是这个，他就是要随便改这个名字，就是要把他的名字改了耶稣啊！就是你要听从，你要跟随他的毕拉多的胡说八道啊！你真的是坏人的，你都要听那个毕拉多的因为他就是要把他钉在十字架上，根据你这个想法，你就是给魔鬼像毕拉多一样的，因为毕拉多所做的，你都跟着。那这个都是简直是胡说八道，那就是人的看到的说这不是一个人经呀，为什么他的名字别改呀？胡说有的人的话，就是有的人的话可以用别的语言可以改，可以翻译的，但是他胡说你不会要改，因为这是他的专名，如果这个改了，你说的都是不对。假如说这个毕拉多都把这个名字改了，那这个他就是要责别他。假如说你有自己的名字，就是有人把你的名字改了，就是你已经这个毕拉多已经把他钉在十字架上，所以你要听从他的话，你要想一想。启示录第19章第13节。就是这个，他有那个别的名字，那是不是这个呀？是否这个呀？我说就是给你们在这个地球上，因为他在那个耶路撒冷，他有自己的名字，在夜里面应该就是公义的。耶利米书第23章第5。就是亚法的公义，是亚法我们的公义。耶利米书第23章第6节。耶利米书第23章第5到第6节。亚法说：“日子将到，我要给大卫兴起一个公义的庙宇，他必掌完全的行事有智慧，在地上实行的公平的和公义啊！就是现在以色列的都没有这个公平的，在大的日子有的不得罪，大的名字成为亚法我们的义。”因为这个就是我们不可以翻译因为这个没有限制，要说这个名字，只有耶利米说他的名字就他成为亚法我们的义，因为他除了他以外，就是没有人知道，所以我们就不会要宣布这个名字。那我们现代的名字也会较大的，就是胡说拯救，就是拯救。成为就是胡说，这个就是父亲亚法为我们拯救啊，那这个就是叫做拯救。等那时候他的名就是是我们的义，那这个是有怎么称呼啊？就是当他来的时候现代的名就是胡说。这个就是除了他自己没有人知道。我们来念一下这个启示录第19章第13章。我也可以念这个名，但是他说除了他之外，就是没有人知道。这个不可以冒险的，不可以登线的，因为应该差不多，但是我们不可以在天上听的有自己的语言，但是不跟犹太人的相同。这个不是3章，不是3节。
启示录第16章第16节，在大衣服和大腿上有名的写着说：万王之王，万主之主。启示录第19章第12节，他的眼睛如火焰的，他的头上带着许多的冠冕，又有写着名字，除了他自己没有人知道。他有名字，他有来这里的时候，他有自己的名字。那为了这个，就是他现在的名字，就是我说我有许多的名字。不仅是些的，还有别的名字。因为现在这个宣布你们就足够了。要我说大约另外的名字，那就是要给你们这个，你们就不会再寻找。如果不是这样的话，你就会要把上帝的道要改了。我相信的，你在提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应该能听明白。他有自己的名字，我有自己的自己的名字。他不是跟我们人一样的，说明对他们不能随便的提想法。这个就是他的名字，只要你能触动的，这个就足够了。但是他的名字你也不会知道，我也不会要查考这个名字。那你对这个话题有什么关系的？那我们的教训的就是到这里，我们是第4课的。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要说第5课的教导。我们多亏上帝的恩典，我们能听到这个教训，我们非常感谢他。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父耶和华，多亏你这个道，我们感谢你，多亏你的恩典，你的善良都是永生的爱，你所有的爱。我们能听这个道，能接受这个真的道，能分享这个真道，为了拯救他们。你真的是拯救，你的道已经宣布为了拯救他们，你的话已经分享给他们，为了拯救那些不明白，你要拯救他们；那些不认识的，拯救他们。要我说，你已经来了，现在来了，为了介绍你的那些不明白，请赶快拯救你们，让他们能回转过来，永远的荣耀归你父耶和华。我相信有很多人会转过来，亲爱的父啊，请拯救那些盼望的那些外国人的在渴望这个真理。亲爱的父啊，非常感谢你，我奉你的名字做了这一切祷告，非常感谢亲爱的父啊，阿利路亚，阿门。